今晚搞乜鬼啊？一个人加班，不如去长隆搞鬼。广州长隆欢乐万圣节，今晚搞乜鬼？搞乜啊？一个人咪输，不如去长隆搞鬼。广州长隆欢乐万圣节，今晚搞乜鬼？今晚搞乜鬼啊？一个人喺屋企，不如去长隆搞鬼。广州长隆欢乐万圣节，今晚搞乜鬼？